超大的花生酱，马上就客满了，大推好不好？平价版的鼎泰丰排骨很厚哎呦，我来到四川，而且它不会很咸，难怪很多人点这个，香气不是，它不是我超爱的。第一个，那我们一起来吃饭吧。大家好，我是琪琪，我们现在要来吃早餐。我今天要带你去吃一间很厉害的早午餐，就是在我身后的这一间叫找个好地方，它在永安市场附近。听说它在网络上的评价非常高，但我也不知道啊。可是它现在已经客满了，我们赶快进去吃吧 ，Go！餐点来了，那我们先来吃吃看鸡腿好不好？这是他们招牌，这看起来很 juicy 真的，而且它其实量真的超大的，哇，它真的超大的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那你要怎么拿？你拿错了吧？你应该要整个吧？整个吗？没有，它有切啦。太大了。对啊，好好吃哦。生菜量很多，它里面有生菜、cheese，然后蛋跟鸡腿，吃咯。好好吃哦！它的鸡肉是会偏甜的口味，还是偏咸？偏咸，也不会到很咸，我觉得它调味刚刚好。它虽然有腌制，但是我觉得口味不会到太重。它肉超级嫩，而且皮也不会说很油。就这个煎过一定会稍微油一点，但是我觉得它口味是我可以接受的。然后它吐司也很嫩，我很喜欢。这个是他们招牌啊，你看它的地瓜哦，它都超大一块的。紫薯也太漂亮了吧！这边还有花生酱。这个比较特别，是它是用嫩煎猪排。哦，我要吃喽！这一定哦。这大家都蛮爱的。紫薯很好吃它是绵密的，但是不会让你觉得沙沙的。这个紫薯算我吃过喜欢的，可是我还没吃到肉，我要吃一下。它是不是偏清淡？它主要的。它肉都很嫩，很好吃它的紫薯啊是属于清爽的口感，这两个比起来的话，这个真的就比较重口味，然后这个吃起来会比较清爽一点，然后配上那个花生酱啊，我觉得很搭这个很可以。然后这个我也觉得很好吃，就重口味的人点这个应该会很喜欢，它肉真的超级嫩。那我来喝一下它的红茶。你是点有糖的还是无糖？我是点无糖的，这里还可以调甜度，我觉得蛮棒。你要抽桌子？可以。就一般红茶，但不会难喝啦，然后25块而已，我觉得算很大杯。那会涩吗？不会涩啊，无糖不会涩。这间我很喜欢，大推好不好？难怪生意那么好，而且我跟你讲，就是建议大家来的时候就可以先定位啊，或者是一定要早一点来，不然它真的是位置算蛮多的，但是马上就客满。我这家可以给到4.4颗星，就是我假日的时候，我还是会想来吃看看其他的品项。我们现在来到了五草科，这一间是琪琪的口袋名单。对，你知道为什么我一直想要来吃吗？因为他在网络上有人说他是平价版的鼎泰丰这样真的很厉害。因为现在已经快要2点了，可是他生意还是超好的。现在人超多，对，刚才还要排队。肚子很饿。虽然早上是吃蛮多，但是现在一闻到味道真的。对，而且我跟你讲，他们这里的服务超好的，就是进来的时候他会在外面先给你带位，然后进来的时候就马上送茶上，这一点很加分。对，真的。想吃它吗？谢谢。我现在来吃他们的小笼包，它的小笼包是那种小颗的，然后总共有6颗，这样是110元。那我现在吃看看喽。哇。有汁，可是我觉得汤汁没有很多刚刚看着我感觉很好吃你觉得怎么样？我喜欢它的皮是很薄的，因为我自己喜欢薄皮的。它的肉也很好吃，汤汁也好喝。可是我自己喜欢的小笼包是那种有汁的那种。它还没有达到那种效果。对。但是有汁的。有汁，可是不多。味道就是适中，我觉得可能鼎泰丰会更 juicy 一点吧。真的假的？但是口感是两个都不错。对，因为我喜欢它那个薄皮的感觉，因为我自己比较不喜欢厚的那种，所以这个皮是及格。有及格，但是水可以再多一点。汁啦，不是水，水就不太好了。那我们要换下一道了。那我下一道想要吃他们的招牌是这个炒饭。
排骨蛋炒饭。对啊，我觉得很特别。你看排骨很厚哎。哪有？很喜欢的，因为感觉就是那种有点偏古早味的吧。对，很香的。我先用一点饭起来。哎，它的饭是那种感觉味道不会到太重。哪有？感觉它的用看的是粒粒分明。是真的粒粒分明的。炒饭不油，但是我自己觉得它少了一个炒饭的香气。就是那锅气啦，那我吃看看排骨，这排骨就很好吃哎，感觉是没有很偏干的那种，也不是到干，可是很嫩，它排骨非常的嫩，这个排骨我觉得很及格，而且它上面胡椒很多，但是又不会觉得很死咸。炒饭是属于清淡口味，可是我觉得喜欢吃清淡炒饭的人应该会喜欢，搭在一起是不错啊，可以啊，可是排骨真的很嫩哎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大大的排骨，它大部分都是没有骨头，只有边边这边。对啊，但是真的很大，它整个盖满那个。对。但这两个是你觉得还不错？我觉得算是还行，还及格吧。那么下一道了。好。我要来吃它的，也算是招牌的红油抄手，听说很多人点。它的抄手都是虾仁口味的，就是要先拌一拌。对，他刚才有说吃之前要先拌。哇！真的，我是算是抄手控，因为它是算重口味的一道。然后我挑这个最多汁的这个。哎呦，我受不了了，来吃一口。这味道仿佛来到四川。哇，我觉得这可以微辣哦，它没有很辣，所以我觉得吃小辣或是没有什么吃辣的也可以吃。大众可以接受的辣。哎，真的可以，而且它不会很咸，也不会，我觉得还好，我可以把它。哎，这是虾仁吗？对，这是虾仁，其实还算可以吧。再吃一个，又再吃一个。所以你觉得这个很好吃？我觉得如果点它的面，搭这个红油抄手，我觉得很好吃。难怪很多人点这个，我觉得可以。是有点油腻，需要配汤哦。换一个，这个是酸辣汤，这边也说很多人点，这一碗是65块钱。先搅拌一下。我们点就是有辣的。对，我觉得加辣可以耶，因为感觉它这个是香气，不是辣。你看，因为你可以喝看看够不够酸。哇，它这个我超爱的，它的是酸的酸辣汤。它是酸的酸。因为有些酸辣汤它就是有味道，但是酸的话还好，你需要加醋。我很久没有喝到就是比较偏酸的酸辣汤。我觉得比红油抄手这个还要辣一点。还是你没有拌开？没有，我有拌哎，但是它这个属于小辣在上面一点，所以如果不太吃辣的人，可以点没有辣的口味，我觉得是刚刚好。就是有酸度这样。对，然后如果你真的跟我一样喜欢酸的话，我觉得这个超适合，而且它料蛮多的，真的。这汤我真的觉得超棒。我现在只有吃这2道嘛，但是这2道我觉得至少有4.4、4.5。很高。然后加上它环境，但如果有可能我吃了排骨饭跟小笼包之后，就有可能会上升哦。不是扣分就好了。应该不是。那我们一起来吃饭吧。耶！我们吃完了。对，他真的很厉害，到现在3点多了，里面还有人一直进去，人都一直陆续进去了。对啊，蛮厉害的。就是真的是平价版的鼎泰丰。可能这附近的人都知道。真的感觉就是有推荐，你不觉得我越来越厉害吗？就是这次带你来2间都不雷。真的，你都去哪里找？就是网络上看，反正我就厉害嘛。今天的永安附近美食又成功啦！幸好没有带我踩雷，不然我直接生气。我推荐的会雷吗？可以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喽。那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不要忘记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还有开启小铃铛。有可能我们还有第2集哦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拜。耶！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喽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不要忘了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加开启小铃铛。那我们下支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